小姑娘，快过来避避雨。是啊，这雨下得好急啊！最近梅雨季，老是突然就来这么一阵雨，家里晒的衣服都还没来得及收呢。听姑娘口音是外地人吧？对啊，我从江南过来。怎么大老远来蜀州？曾经有人跟我说蜀州很美，所以我来看看。一句话就不远万里跋山涉水过来，你们一定是很好的朋友吧？他怎么没有和你一起来呀？出门这么久，武功还是没有长进，师兄知道我偷偷跟来武林大会，一定又要骂我。我什么时候才能像大师兄一样惩奸除恶，杀的魔教片甲不留呢？哎，小姑娘，我盯你很久了，是不是很寂寞呀？哥哥来陪你啊。无耻下流。哟，性格这么火辣，我喜欢。那我就陪你玩玩。哟，怎么又来了一个？哎，要我！在下叶小七，多谢姑娘出手相助。出来吧。你在烤鱼吗？我跟了你一路，你不会都知道吧？你真是个大好人，不仅救了我，还给我好吃的。傻子。那个神仙姐姐，你当我师父好不好呀？虽然我有师父，但我还没有你师父。你这么厉害，一定可以教我的。我武功太差了，师兄师姐们都嫌弃我，这次武林大会都不带我。不过我可以偷偷跟着来，这烤鱼真好吃。下次你不用动手，我来给你烤。对了，你也要参加武林大会吗？正好我们可以一起。你体力怎么这么好？我腿都快酸死了。喂，慢点儿。神仙姐姐，我是认真的，你就当我师父吧，好不好啊？好。师父，你什么时候开始教我呀？我不是你师父。我不管，你昨天答应我了，不能抵赖。想当我徒弟，你还要再练40年。
我就跟你四十年。真是个傻子。师傅，我们今天住客栈呀、和我带出来的银子弄丢了，我能和你住一个房间吗？睡地上也可以。小七，师兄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不是故意跟着你们的，你别告诉师父。你在这做什么？我认识了一个武功很好的姑娘，我带你去见她。虽然她话不多，但是人特别好。我就不去了，有消息说魔教预谋扰乱武林大会，我要召集其他同门商量对策。这个香囊你收着，里面的香料长期佩戴对武功大有增益。这还是师兄第一次送我礼物，我会好好习武，争取早日帮到你们。送给你。谢了。我今天特别开心，我长这么大第一次收到礼物，好看吗？来，我们去那边坐。我从小被师父收养，在青城派长大。不过，我真的太笨了，辜负了师父、师兄们的教导。本以为大家都嫌弃我，没想到居然还有人关心我，就像家人一样。对了，神仙师傅，我们认识这么久，还不知道你家在哪儿呢。蜀州。那里美吗？那里的风景很美。我还没出过远门，听说蜀州魔教势力强大，那儿的人都是杀人不眨眼的魔头。真的吗？拿着这个去蜀州，没人敢动你。哇，这么贵重的东西，我会一直带在身边的。谢谢神仙师傅。哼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报答你了。你知道吗？我最大的心愿，就是成为像我大师兄那样的正派人士，行走江湖，受人尊敬。你涉世未深，江湖中人哪有什么正邪之分，只不过是立场不同罢了。那些所谓的正道之人，也不比魔家好到哪儿去。其实我也神仙师傅，我下厨做了碗面，卖相还不错，你尝尝看。我不饿。吃嘛，不吃饱怎么有力气教我武功？好吃吗？等武林大会结束，我就跟师兄说要出门历练，到时候我可以和你一起去蜀州看看吗？好。神仙师傅，虽然你冷冷的，但对我真好。平常我下厨，师兄师姐们都不愿意吃。
神仙师傅，我们从这里到蜀州要多久啊？你不回门派了吗？等我变厉害了再回去让他们刮目相看，我叶小七也可以是武林高手。这未免也太难了吧。哪有，我会好好努力的。师兄，萧如风，你不好好待在蜀州居然送上门来，今日我京城派就替天行道，铲除你这个魔头。就凭你们，会免痴心妄想。师兄，他是好人，你们是不是有误会啊？你被他骗了，他就是魔教教主，他来此处就是为了扰乱武林大会，你太笨了，被他骗了都不知道。怎么会？赶紧过来。我看笨的是你，小小的武林大会不值得我放在心上。我怎么一点内力也没了？是这个香囊。你这次倒是不笨了，他现在内力尽失，等我抓住这个女魔头，我会跟师父说你立了大功。师兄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你们这些名门正派居然做这些下三滥的手段，有什么脸面自诩正道人士？就算我没有内力对付你们，也绰绰有余。师妹，在下叶小七，多谢姑娘出手相助。好，你这么厉害，一定可以教我的。那我就跟你40年。谢谢神仙师傅。到时候，我可以和你一起去蜀州看看吗？好。这雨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停，姑娘，你没带伞，可要等一阵子了。